你好，我听你们村里人说你家的房子很漂亮，可不可以带我去参观一下？等一下，我喂完猪来。好整齐哦！前面那个是谁啊？那个我老婆，我有点内向啊，我养猪的。这里面能看吗？你们又不是养猪的，没关系，这些都是生小猪的。这个猪场就是一个大型的那个坦克。对。你家在哪里啊？这个是山下面。所以上面是你的养猪场，下面是你家。对，我小时候也在这里长大。我们这里有2个房子，一个是以前的老房子，一个是后面建的。你要看哪个？那看新房子吧。小哥哥好腼腆，这是你的车吗？是。你家这个房子太特别了。自己设计的，请普通师傅，180块钱一天，跟他讲怎么建就可以了。也没画图纸，这地上这些大石头，修路运上来的，没花钱。大的就拿来贴这个路了，小的就弄围墙了。哎，你这上面还有一个花池，哎，中间是不是有土啊？有猪屎。原力的是什么？羊屎，这个狗屎。农场就这样，来，请进。太漂亮了，你这是个一字形的啊，四四方方，就很简单的结构。养猪赚这一点点钱就随便搞一下。那你花了多少钱？花了50-60吧。啊！天哪，不可思议啊！我觉得你可以转行了得。地板砖也是最便宜的，这个普通油漆，然后装了一个中央空调，这个灯就花了1万多块。那你家里买的最贵的是个什么东西？那冰箱算不算？你平时的话一般多久下山一次？我比较宅，我好少下山，基本上就在这农场里待着。那你在山里住的话，这个买菜怎么办？我们这山里自己杀猪，吃不完的肉。那也不能光吃肉吧？蔬菜和水果呢？你看我裁成了好多，这个是雾化保鲜抽屉，专门放蔬果的，可以保鲜很久。哇，你的冰箱跟你的别墅一样很高级，还是镜面的。这个是东芝黑钻石冰箱，刚买的最新款。中午在我这吃饭，啥都有。可是现在时间不早嘞，你这肉还没拿出来解冻，来得及吗？没事，这个是速冷冰鲜抽屉，专门放肉的，是微冻状态。一般近期要吃的我都放在这里，不用冷冻。确实不错哎，这种黑钻石的质感跟你家别墅也很搭。你这个品味价值千万。你当时是哪来的灵感，就是把这房子做成这样的一个调性？我读书的时候看了那个安藤忠雄很励志的故事，他是一个打拳击的，后面变成了一个这么牛逼的建筑大师，所以我就觉得很多事情你会去学一下也能做。你家里收藏了各种各样的猪，只要是猪看到喜欢就买了，这个也是养猪的题材。卷神，这本书有意思哦。1964年，就是看一下以前他们养猪是怎么养。这个书你有读吗？有。哇，真有读，上面还做了笔记，还有建筑的。自己找点图纸，这个就园林的，这个也是关于这个建房子的书。你好厉害哦，你看了书就能学以致用啊。没钱只能这样省钱喽。这些都是叫木工做的。来，你赶紧告诉我哪些是做的。这个也是做的。然后那边那个柜子也是做的，然后这个凳子也是叫木工做的。你的木工能出个镜吗？这个椅子自己能做，我真不敢相信，因为它这个中间是有一个凹的。这多少钱成本？700-800总要吧。天哪，你这动手能力也太强了。我相信这个地方你应该花了不少钱。这个也没花钱，自己开皮卡车去河里捡石头，一天就摆好了。它怎么长到石头里面去的？这个把石头搬回来，它原本它就长在石头上的，自然就是高级审美。你儿子在帮你带小孩啊？他挺听话的。这边就他们这些学生啊，在这里办公，然后小孩子做作业，还可以开会。我们这个养猪没什么会开。这个员工宿舍，他们养猪的在这里睡。住的好舒服。这个是大理石不？这个大理石的石皮，这个石皮就比较便宜。这相当于一个天井，然后顶上是做的透明的。这个植物就能晒太阳。这都是多肉，人家看到这个照片都以为你是从国外学回来的。没有，拼多多9块9买一堆回来丢这里了。切了之后明年又会长。这卧室好敞亮。这个最简单的装修，最美的自然。这个衣服是谁的？这个我的。来拿出来看一下。算了，这个朴实的外表有一个这么骚的内心啊。你别说，我觉得你长得很像一个明星。像不像？别逗我了。像谁？哟，你这楼梯都没有做瓷砖。没有，比大理石省钱多了。带孩子烦不烦？他也很内向。跟我一样。
这边就以前我们小时候在这里长大的老房子，泥巴做的。还有个锦鲤池，不是这个吃的鱼，还有泳池。夏天会接山泉水来这里游泳。哇，你这个泳池有点深嘞。不会，就到脖子边，1.6米。当时为什么想着回来弄这个老房子啊？我在这里养猪啊，没地方住啊。是解决一个刚需问题。对，刚需，很刚需。花的钱多不多？不多不多，这些玻璃都是到处捡的。在哪能捡到玻璃？他们那个卖玻璃的地方，他们那个尺寸合不到的，他们就不要了。你真是太能省钱了。你在这个房子里住了多久？我读5年级就开始在这住，他们工人在那边住，我们2夫妻还在这里住。哦，你把新房子给工人住了。住习惯了。你这里好多漂亮的微景观。这些都自己弄的。这句话是什么意思？上帝眷顾笨人呐。笨一点没关系的，人也务实一点了，踏实一点了。这是你的人生信条吗？我口才不行，书又没读多少。那你读了多少书？我初中毕业，高中读了1年，就去打工去了。为什么当时不读书了？就觉得不会读啊，还不如早点打工啊。那你爸爸妈妈当时应该不会同意啊？他们不同意啊。我说考得上我也要读农大，考不上我就去猪场打工呗，一样的。从小我在农村长大，我就喜欢养这些，那自己特别喜欢就能坚持，可能比打工会好一点点。一家人都在家里，又能照顾小孩呀，又能照顾老人，我觉得也挺幸福的。我们没什么追求，2夫妻也不会分开，小孩也不会分开，我就觉得挺好。虽然这个房子你老是说旧啊什么，但是我感觉里面充满了幸福的味道。你是哪一年的？我93年的。孩子大的有多大？11岁了。你看我再过10年，我小孩就20岁了，我都可以退休了。我感觉你的生活好治愈，日出而作，日落而息的那种。而且你家好像没看到电视。我们都不看电视。那小朋友怎么打发时间？大的带小的，就天天让他带娃。洗碗啊，搞卫生啊。看你叫他干活，他就很自然的，而且他也不会有什么抵抗情绪。这个育儿方法也值得学习一下。农村就这样哦，农村你不干活怎么搞的？不会读书，长大了能自力更生也行了。孩子成绩怎么样？一般般，我们都不会读书。那他成绩一般般，你会焦虑不？我不焦虑哦，老师不找我麻烦，我不找他麻烦。你当时没读什么书，你是怎么走上养猪这个道路的？从小就喜欢养动物，然后读高中的时候，每天看这些养泥鳅啊、养狗啊、养鱼啊、养牛、养马啊这些的，觉得养猪比较实际一点，就听我们这里当地人说，福建的很多养猪。一个人去龙岩，然后就问那个卖饲料的，我说你们的客户有没有要员工的？人家看了一下，就可能觉得不行，我就说给我1个月时间，如果干不好，我自己会回家。第2天就打电话来了，他们的养户有要养猪的吗？就这样去了。因为我们在农村长大，这干农活干习惯了，也吃得了这个苦。后面人家这个上下游的这些人就跟我们说，你这么年轻，不要在这个农村里待。要去企业里学习才学习得到，后面就去集团公司上班，也干了有个10来年，然后再回来的。那你在哪些大企业干过？回来之前就在网易啊，丁磊的那个猪场干了。天哪，那你见过丁磊吗？见过。外面打工的话，工资怎么样？几万块钱吧。有的时候了，1个月吗？那可以。从产粪的到慢慢的做技术、做管理了。那你很厉害，你这太低调了。那你回来有没有比较难熬的时刻？有。回来我前3年我一个人在这山里住，我都要疯掉了，都抑郁了。每天要靠这个很大量的这个体力活去麻木自己，人特别焦虑。然后就我跟我儿子在这山里待了3年，老婆去外面打工寄一点生活费回来。我怀疑很多朋友看了你这个视频都想回农村了。没必要，这个诗和远方都假的，骗人的，是不是？好念啊。好乐。你听懂了？他也刚在猪场忙完，然后我跟他一起长大，他在我这里帮忙做事，领一点工资，至少能养活家人。我一个人在这山里的时候，就他跟我一起睡，他陪你，现在也帮他改善他的生活，相互帮忙。他是真正需要帮助的人。可不可以分享一下，就是你到今天为止有这些收获，靠的是什么？看一个人在这个经历挫折的时候怎么面对。其他的这个什么智商、情商这些，我觉得都不重要吧。有的人会选择抱怨，我好像天塌下来了，我也不会抱怨。